食物保存在零下38度，吃起来是种什么体验？一个字：鲜。炎炎夏日，多亏了这台格力金龙10字对开门冰箱，刷新了我对高品质生活的认知。比如肉类要低温保存，但时间一久，口感就会变得又干又柴，营养全无。金红零下38度超冻锁鲜技术可以有效抑制食材氧化，再拿出来依旧色泽鲜艳，肉质更饱满，肉质更 Q 弹。这样在家里也能随时品尝到残留舌尖的真鲜风味。大件食材长期储存放这里再合适不过。不过要营养均衡，蔬菜水果保鲜也至关重要。氢氧水润焕鲜科技调节舱内氧气及二氧化碳浓度，让果蔬进入微休眠，延缓变质，锁住维他命。3天前的水果拿出来咬一口，照样爆汁香甜。人性化的3档变温随需调节，更有贴心的母婴模式，存储母乳不再费心。DHA 营养保留也更加稳定，堪称宝妈福音。另外大空间分区储藏，再多食物也不怕到处窜味儿。加上 Plasma 全空间除菌净味系统，消除有害菌，干净卫生才吃得好心嘛。人以食为天，可千万别在吃上亏待了自己。